嗨，大家好。今天刚准备骑车，但是呢，骑上去发现有一些异响，总觉得哪里不对啊。稍稍检查了一下车的后面的那个车座下面的那个叫什么支撑架掉了一个螺丝，而且好像还是一个比较特殊的一种螺丝啊。所以呢，我现在骑出村来，再去以前曾经配过螺丝的那个五金店啊，准备去看一看有没有一个替代品。否则的话呢，我相信很快后面那个架子一个螺丝就独立难支，很快就应该会散架了。我来找一下那个螺丝，我的单车上那个螺丝掉，我看看有没有。我记得上次好像在这边。对，它是那种就是两边锁那种。两边锁螺母啊？对，就是好像有一个这种，再加上一个。龙母是吗？对。你要看一下多大呀？就比较小的那种，不是很大的。那最下面那层看。好。来看看啊，太长了。这修单车的地方才有吧？对，没有，我就看看哪里修单车。2公里的就没有。这附近有修单车的地方吗？不知道哦，找一下。我这些螺丝都是装修用的。对，我知道。行，没关系。到村里去看看。确实啊，在五金店找了一圈呢，没有找到合适的那些螺丝螺帽。就跟老板娘讲的啊，确实他们是
为那些装修用的那种螺丝螺帽。所以呢，我现在准备骑到一家修单车的地方去看一看。这那边拆掉了。电动车。满街都是修那个电动车或者售卖电动车的地方。单车店呢，现在已经是稀有品种了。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呢，就是应该往这条街进去啊。全场右边，汉堡薯条通右边，只要右边。
关。哎，你好，你是这边的师傅吗？我这边掉了一个螺丝，我不知道你这边有没有一个这样的？有吧？有吧？能帮我找一个吗？不知道什么时候掉了一个。对，就是把它只要我们这边呢，我们那边外面有车，我们扶着好久，慢慢。你顺便帮我把这个也紧一紧吧，这好像有点松。紧到是那个牌子里面放。我自己的。哎，师傅多少钱呢2块。啊？2块钱。好，没问题，我微信付你好吗？好，好，行行。哎，那师傅，我干脆想问你一下，如果说能帮着那个清洗一下链条，上点油，我付你钱。那就不搞。这个不搞的，好，没关系。好，好，行，我知道了。微信收款3元。我多付了1块钱啊，谢谢啊。这边没有人。刚刚在一个修单车铺啊，在一堆的这些废旧螺丝里面呢，找到了一个合适的，拧上，然后呢，问他要多少钱，他说2块钱，我都不大好意思啊。我本来呢想是给他看看有没有别的生意可以给他做，我就问他你能不能做一个单车的保养啊？清洁一下链条，
上点机油之类的。其实呢，我是想给他一个生意做啊，因为2块钱，老实讲，我觉得确实人家也费了功夫，我都不好意思。谁知道他一口拒绝啊！他说他只做维修，不做维护的。这个倒是分得很清楚啊。所以呢，我走的时候啊，不好意思啊，我就多付了1块钱啊。虽然是1块钱，但是也是表达一些感谢吧。所以现在呢，稍微放心一下啊，因为2个螺丝掉了1个的话，那个我估计肯定也坚持不了多久。现在把它拧上了，虽然是一个代用品，但毕竟来讲的话呢，安全系数就增加了多。然后以后再找合适的机会啊，能不能去配到啊这种原装的螺丝？但我估计可能也不大好找吧。但最起码我知道有这么一个方法，万一要是以后又掉了、又松了、脱落了，还是可以找到这样的小店啊。我看它那个聚宝盆一样的一个盒子里面，什么样的螺丝都有，所以呢，总能找到一个合适的。这样的话呢，以后万一啊在螺丝上面出了什么状况的话呢，还是可以找一个村里的小店、维修店啊，来做一个维修。看来老板也是实在人啊。无意当中呢，又来到了这一条叫人民路的一条小路上。我也不知道这个路到底去向哪里啊，但不管怎么说呢，这里好像还挺热闹，街道两边啊全都是店，街边这些维修电单车的店其实很多啊。最近一段时间呢，虽然啊上次也做了一些清洁加油，但总感觉呢骑了一阵子以后啊，那些咯吱咯吱的声音呢又出来了。也可能是我用的油不对啊，也可能我加油的方法或者加油之前那个清洗的方法有问题，没有做到位啊。所以我今天其实如果说有这样的店里头啊，能够愿意做一次保养的，加油，尤其是用比较正确的清洗的方法和加油的话呢，我是很乐意啊付给他应付的这些费用。谁知道马屁没有拍上啊。现在转到了另外一条路上啊。突然感觉这个地方有一个中村文化活动中心啊，其实是一个祠堂，雷氏宗祠，蛮漂亮的一个祠堂啊。现在呢也是一个文化馆辅导基地啊，说明这个地方我从来没来过呀。中医第3公园在这边，也是当地居民啊休息的地方。淡水冲路啊，淡水冲路以前好像也进来过的呀。
又回到了中运路上啊。虽然看上去啊，这些旁边的店铺啊不是很高级，过往的车辆啊喇叭声啊不大讲究，但有时候呢，提供的那些服务啊面面俱到啊，总有一些呢是你需要的。所以离开了这种带有生活气息的地方啊，万一有个什么小东西要维修啊，需要来配个什么东西啊，缺了这种地方还不行。所以呢，人呢还是离不开这些烟火气啊。我有时候真搞不清楚啊，因为我是经常每过几天的话呢，都会简单的啊看一看这个车哪里螺丝有松啊，如果松了呢，我就尽量会拧一拧。但是呢，居然有一个螺丝啊都已经掉了，我都不知道。说明啊，这个螺丝可能太多，有时候没有办法搞得那么清楚。另外一个呢，就是检查的流程可能有问题，没有按照一定的不容易遗漏的那种检查的方式啊。这就有点像我们当年刚刚做年轻医生的时候啊，有时候自己认为已经做得非常的仔细了，但实际上呢，还是会有很多遗漏啊。主要的原因呢，就是我们没有按照一定的程序来，所以样样其实都是一种学问啊。每次这种黄昏时分出来骑行啊，总觉得外面街上人声鼎沸，车水马龙，还是有一种非常热闹的景象啊，很有生活的气息啊。在舞龙舞狮啊，应该有新店开张了，庆祝一番。好久没有见到新店开张的那种热闹的场面了。昨天啊，看到经济的指标啊，不尽人意，应该说2022年的第2季度啊，经济是一片惨淡，勉强的维持了一个0.5的增长。
但是大家呢，对于这些数据啊，如果要扣除这些通货膨胀等等因素的话呢，这样的0点几的所谓的增长率到底意味着什么？昨天我去了紫泥塘一个创意园区啊，文创的一个区域，完全是没有人的状态啊。可以这么说，整个经济的大环境啊，非常的糟糕。除了一些国家的垄断企业啊，或者是具有那些央企啊、国企背景的那种，可能有强力的政策的扶持，其他的那些企业啊，即便是一些创新型的互联网产业，恐怕也要过紧日子。更不用说那些小微企业啊，私人开的一种店铺，尤其是打着这种文创啊，就有那种升级型的消费啊，恐怕够呛。但是刚刚去到中村的村里面看看呢，那些店铺啊，普通人生活相关的那种小店或者这种服务呢，还基本上啊，还是有相当多的人流，因为这些呢是没法节省的，或者急需去采购的一些生活物资，所以呢，只有2种人能够活下来啊。一种呢，就是已经形成了一种强大的资本啊，把鸡蛋呢放在很多篮子里面，而且也有了更强的那种对于形势啊、经济形势的那种判断能力和投资能力的这样的大型的企业啊。当然，这些大型企业一般来讲的话，都是有国家的政策扶持、支持和倾斜。还有一种呢，就是跟大家老百姓每天的开门7件事相关的啊，避无可避，必须要去依赖的那些生活设施，通过一种薄利多销啊，将也能够维持。所以大家都在说啊，每当这个经济状况出现大的下行的趋势的时候，最惨的是那些中产阶级啊，或者是处于中产的阶层，踮脚呢，很想往上去啊，就会加大一些投资，有时候就会增加一些借贷，去买一些让自己能够有更好生活的一些住房啊等等，包括其他的一些耐用的消费品，尤其是汽车啊等等的这些消费啊。一个呢，就是出自内心啊，人总是希望生活越来越好，不但自己，也给自己的孩子啊、家庭成员带来更美好的生活。另外一个呢，老实讲，人都有一些爱面子的这样的一种心态啊。就大家在社会上啊，比什么呢？其实就是比谁更有面子。所以对于那些汽车，还有一些啊，能够让自己啊感觉体面的这些消费品，就好像男士们啊，可能会工作和生活兼顾，去更新好的电脑、更高配置的手机。女士们呢，除了这个以外，可能要追流行的那些包包、品牌的衣服等等吧。那这些呢，在经济啊向好、收入看涨的时候呢，也有这样的一个能力，就有可能呢，通过自己对自己的这些投资，有可能顺势而上啊，跃升到上一个阶层。这个也就是大家整个的奋斗的一个过程，其实也是目标。但是，一旦啊出现了这些经济啊下行，企业呢承受了这些啊增长乏力的这么一种压力，就有可能呢，或者说最容易啊，就是拿中间层开刀，就那些为公司的发展、为公司赚取了很多利益，同时自己呢也爬上高管，或者说正在成为高管的这个路途上的这批人呢，有时候首当其冲，因为裁掉一个这样的人呢，顶好几个基层的员工，这都是一般的公司的套路啊。
所以这些人面临的压力啊，要比那些本来就是升迁无望啊，也放弃了往上去奋斗的那个普通的百姓们呢，有时候面临着更大的危机。今天呢，本来啊就是没有想要跑到外面去，因为昨天去了紫迷堂，老远的一个地方，做了长时间的骑行以后呢，今天本来就是想轻松的在家里啊，就是随便的骑一段，保持一下这个骑行的习惯而已。谁知道呢，就变成了到外面到中村的找了一个修理店维修单车去了，但是呢也无妨。现在呢已经骑回来，我看看时间呢，应该也差不多1个来小时了啊。虽然没有正儿八经的锻炼，今天暂且就如此吧。也跟大家说一声拜拜，我们改日出来骑行，再跟大家分享。再见。